各位观众，您现在收看的是正在直播的众志成城防控疫情特别直播节目。当前正处于疫情防控的紧要关头，为最大限度减少人员集聚，浙江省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疫情防控工作新闻发布会以电视、网络、视频直播的方式举行，权威发布疫情防控信息，及时回应公众关切。现在第23场新闻发布会即将开始。今天来自省卫生健康委、省发展改革委、省交通运输厅、省商务厅的相关负责人和专家将介绍相关情况，并回答记者的提问。发布会开始之前，我们先来了解几组最新的消息。近日，浙江省交通运输厅下发关于有序恢复公共交通服务的通知。通知指出，为贯彻落实国务院交通运输部和省疫情防控工作领导小组的有关要求，在确保疫情可控的前提下，分类有序逐步恢复全省的城际客运、城市公交、出租汽车含网约车、城乡客运的正常运营。好，现在发布会马上就要开始了，让我们到发布会的现场去看一看。举行第23场浙江省新冠肺炎疫情防控工作新闻发布会。昨天，省委常委会提出，当前我省疫情防控的重点已从原先的疫情防控为主转变为疫情防控和经济社会发展兼顾，明确了两确保三争取的新目标，即确保我省不出现大规模传播疫情，确保完成今年经济社会发展目标任务，努力争取不发生死亡病例，努力争取不发生医护人员感染，努力争取把疫情带来的影响降到最低，统筹做好疫情防控和经济社会发展。今天我们专程邀请省卫生健康委副主任孙黎明、省发展改革委副主任谢晓波、省交通运输厅副厅长王银忠、省商务厅副厅长张曙明为大家介绍相关的情况并回答提问。下面先请孙黎明副主任介绍我省疫情防控的有关情况。各位记者朋友，大家下午好。按照新闻发布议程，下面由我代表省卫生健康委向大家通报2月17号我省新冠肺炎疫情情况。2020年2月17号0至24时，浙江省报告新冠肺炎新增确诊病例一例，新增出院病例44例，截至2月17号24时，浙江省累计报告新冠肺炎确诊病例1172例，现有重症病例67例，其中危重22例，在院救治病例658例，累计出院514例，出院患者占确诊患者比例43.86%。目前全省共追踪到密切接触者38524人，当日解除医学观察1474人，还有6738人正在接受医学观察。全省除没有病例的11个县市区之外，连续5天没有新增确诊病例的县市区有63个，连续4天没有新增确诊病例的县市区有67个，连续3天没有新增确诊病例的县市区有72个。从近期数据来看，全省新增确诊病例已经连续4天降到个位数，新增出院病例持续增多，疫情防控形势进一步趋稳向好。当前我省疫情防控的重点已从原先的疫情防控为主转变为疫情防控和经济社会发展兼顾，但是呢，各地仍然不能够掉以轻心，要在一级响应总体不变的前提下，认真落实分区分解精准防控的要求，根据疫情图和三反情况及时调整调控的力度和举措，推动疫情防控和复工复产更科学、更精准、更有效。要加大重点地区、重点场所管控力度和反浙重点人员的排查力度，在防输入、防聚集、
和致病患上持续发力，狠下功夫，确保两手抓、两手硬、两战赢。近日，省委办公厅、省政府办公厅联合下发了关于表彰新冠肺炎疫情防控工作中表现突出先进集体的通报，决定对在疫情防控一线表现突出的浙江大学医学院附属第一医院新冠肺炎危重救治团队、温州医科大学附属第一医院新冠肺炎救治团队、台州恩泽医疗中心集团新冠肺炎救治团队、浙江省疾病预防控制中心、温州市第六人民医院、浙江省援鄂抗击新冠肺炎医疗总队等六个先进集体予以通报表彰，表彰他们为遏制全省疫情扩散蔓延和救治患者做出的重要贡献。在这里呢，我们也希望媒体朋友们对于他们的先进事迹和感人故事给予广泛宣传和报道，谢谢。好，谢谢孙主任的介绍。接下来请记者提问，那我们来连线第一位记者。你好，请提问。好的，谢谢主持人，我是钱江晚报小时新闻的记者，我想请问省卫生健康委的孙副主任，我省目前已经陆续有近2000名医务人员驰援湖北，这体现了浙江担当，也赢得了各界点赞。不过呢，在网上也有一些人担心，大批医务人员支援前线会不会影响浙江本地的救治工作？对此您怎么看呢？好，谢谢这位记者。刚才你所提到的这个问题，也是公众比较关心的问题。我想呢，主要可以从三个方面来看。第一呢，从全省疫情防控的形势来看，进一步趋稳向好。从刚才通报的几组数据当中啊，我们可以看到，当日新增的确诊病例已经呢连续4天降到了个位数，同时呢出院病人呢也在不断的增加，我们已经达到了514例。那么这个出院患者占确诊病例的43.86%，在院的病例数啊是658例，这个呢也是呈现下降的趋势。第二呢，从我省救治能力和水平来看，救治的效果不断的显现。从疫情发生以来，我省呢制定了3早4集中5强化的医疗救治的策略，科学合理调配全省的医疗资源和医务力量，坚持中西医结合，完善治疗方案，同时呢也加大科学施救、精准施救、有效施救的力度。同时在我们的这个救治的医务人员当中，大多呢有抗击非典、中东呼吸综合症以及 H7N9 禽流感等重大疫情的医疗救治的临床经验。我省的新冠肺炎的治愈率不断的提升，所以呢在这里也请大家放心，我们省现有的医务力量是能够满足省内救治工作需要的。第三呢，从全国形势来看，疫情防控也正是处于呢关键期。湖北省特别是武汉市是国家疫情防控的重中之重，坚决遏制这一地区疫情蔓延势头事关全局。武汉胜则湖北胜，湖北胜则全国胜。在这个关键时期，支援湖北开展疫情防控是我们义不容辞的责任。我们要坚持全国一盘棋，在省委省政府的领导下，坚决服从党中央统一指挥、统一协调、统一调度。同时呢，我们也会统筹安排好驰援武汉和全省的医疗救治力量，力组全局，全力做好救治工作。谢谢。谢谢。
我们连线下一位记者。你好，请提问。好的，谢谢主持人。我是新蓝网中国蓝新闻客户端的记者。这个问题呢，我想向省发改委的谢主任提问。我们注意到呢，昨天的省委常委会议提出了两确保三争取的新目标，提出要确保完成我省今年经济社会发展的各项目标任务。大家都觉得这次疫情对实现今年各项发展指标呢影响比较大，我们想知道省发改委在攻坚克难、完成目标方面有什么样的考虑？谢谢。谢谢这位记者的提问。这个也是大家比较关注的一个问题。从短期看，现在新型冠状病毒确实对我省经济社会发展产生较大的影响。一个是从产业看，短期内工业、服务业均受到较大的冲击，主要是企业复工复产延迟带来一定损失。对于文化旅游、交通运输、餐饮住宿、商贸零售等线下服务业，短期影响也比较大。二是从需求看，短期内消费、投资、出口面临较大萎缩，主要是线下消费大幅萎缩，在建工程建设放缓，新建项目推迟开工，出口受到影响。三是从企业看，民营和中小企业面临更大考验。预计一季度全省 GDP 增速将比去年同期明显回落，给完成全年经济社会发展目标任务带来较大的压力。但我们坚信，疫情对经济冲击是短期现象，二季度以后补偿性的恢复可以期待，对全年经济影响总体有限，并不会改变我省经济高质量发展的长期趋势。财政书记在昨天的省委常委会扩大会议上强调，当前我省疫情防控的重点已从原先的疫情防控为主，转为疫情防控和经济社会发展兼顾，在原有已确保年争取目标基础上，新增了确保完成我省今年经济社会发展各项目标任务，和努力争取把新冠肺炎疫情带来的影响降到最低的目标。为完成这一新的已确保已争取的目标，重点要抓好五个方面的工作。一是落实精准防控的要求，要更加注重科学管控、精明自控，把疫情防控工作切实做到位。昨天我看到一个材料非常感动，讲我省一个知名纺织企业的老板，为了使疫情早点结束，他把准备年后开工用的几万只口罩全部捐出去了。他说，现在这个状态，我就是希望大家能齐心协力，早点战胜疫情，疫情越早过去，我们的损失也就会越少。从全省来看，疫情早点结束，完成全年经济社会发展目标任务的压力就会减轻一些。二是有序推动复工复产，以一图一码一指数为抓手，重点抓政策指导、监测预警和难题破解，加强分区域、分行业、分时段复工复产指导，着力推动企业和重大项目安全有序、积极稳妥复工复产，力争到二月底，除高风险和较高风险地区外，基本实现全面复工，产能恢复率达到75%以上。三是不断完善政策体系。2月10号，省委省政府印发了《关于坚决打赢新冠肺炎疫情防控阻击战，全力稳企业、稳经济、稳发展的若干意见》。之后，省级有关部门先后出台或正在深化细化有关配套政策，如支持小微企业、外贸企业、服务业企业以及稳投资等方面的配套政策，形成一加 X 的政策体系，帮助企业
渡过难关。四是积极培育新业态、新模式，充分发挥阿里巴巴、网易等平台公司作用，支持企业加大网上销售，更好地拓展市场，充分发挥数字经济先发优势，大力发展网络真聊、在线办公、在线教育、数字娱乐、数字生活等新业态，以新业态、新模式提振消费。五是着力扩大有效投资，扩大政府性投资规模，加快项目推进速度，加大铁路、公共卫生、防灾减灾、老旧小区改造等补短板投资，加快推进重点项目建设，确保551个省重点续建项目2月底基本复工，新增安排100个左右省重点建设项目开工建设。我的回答就到这里，谢谢。谢谢。我们连线下一位记者。你好，请提问。你好，我是浙江日报浙江新闻客户端的记者，我想提问省发展改革委。前段时间为了做好疫情防控，我省制定了5色疫情图，最近为了指导各地复工复产又制定了复工图。那请问如何让复工图与疫情图能更好的匹配，又怎样让这两张图在精准推进复工复产方面发挥更大的作用？谢谢。谢谢你的提问。为了这个更好的做好复工复产工作，我们根据各区县这个复工率的高低，绘制了跟疫情图相匹配的复工率图。这个我这里有两张图，一张是疫情的5色图，一张是企业复工复产的这个五色图。我们通过这两张图的对比，我们就可以看看，一个是可以看看反差究竟在哪里。这个从这个两张图一对比，我们就看出来这个企业的复工复产图这里面跟这个疫情图这个反差还是比较大的。这个这就说明这个像这个我举个2月16号我们这个复工复产的例子。2月16号全省企业的复工率是42.87%，其中杭州西湖区、上城区、下城区、绍兴越城区等39个县市区的复工率高于全省平均水平。这里面这个像蓝色的这些都是复工率比较高的地区。而这个59个疫情风险低的县市区，像云和、沁源、龙泉、青田等30个县市区，它是低于全省平均水平。就这些疫情风险低的地方，它的复工率也比较低，这就形成一个反差，这个是一个是看，就看看反差在哪里。第二个就是看看潜力在哪里，就是这个我们昨天晚上根据疫情5色图连夜发布了本周的复工目标，对疫情风险不同的各区县市，我们分别提出了到本周末复工率的目标，比本周末就到2月23号。2月23号，绿色县市区，也就是疫情风险低的地方的复工率要求达到70%以上。蓝色县市区，也就是这个较低风险的地方，复工率要达到60%以上。这个是我们从第二个方面来看，就看看这个，复工的哪些地方潜力会更大。第三个就是看看问题在哪里，我们通过这两张图对比，就可以看到，就是为什么这些这个风险低的地区，它的复工率也比较低，问题在哪里？这个我们也做了分析和挖掘，我们感觉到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用工难、产业链协同难和物流畅通难。所以接下来我们会每天我呢对这个企业复工复产的这个图啊，每天我呢进行更新发布，来指导各地用好这两张图，做到手中有图，心中有数。
就是要通过破解三难，三难也就是用工难、产业链协同难、物流畅通难，来不断提高商率。商率就是复工率、产能恢复率以及这个与疫情图的匹配率。所以我们这个下一步啊，要进一步的加大这个破解用工难。这个现在各地方都通过开通专列，采取点对点、包车等方式，加大接回这个外省员工的力度，来确保员工安全返工上岗。第二个就是加大力度破解产业链的联动难。联动难目前企业的复工率在加快提升，但是产能利用率恢复较慢，产能利用率恢复较慢。除了用工资源之外，主要是产业链上下游这个尚未复工，没有配套，没有配套。所以下一步啊，要加大力度解决这个产业链联动的问题，联动的问题。第三个就是加大力度破解物流畅通难，这个就是重点，是要加快推进物流企业复工和解决港口集卡运输等关键问题，让材料运得进来，产品卖得出去。我的回答完了，谢谢。谢谢。我们连线下一位记者。你好，请提问。好的，谢谢主持人。我是浙江应急广播 FM 九三交通之声的记者。昨天的新闻发布会当中提到，全省除了温州之外，取消省内高速、普通国道以及农村空路的卡点。那么今天呢，我想请问一下省交通运输厅的王厅长，这项措施具体是什么时候开始实施，又是如何实施的？谢谢。谢谢你的提问。根据省委、省政府部署，省疫情防控工作领导小组办公室今天印发了浙江省公路省际防疫检查点设置的工作方案。方案明确，加强省际公路防疫检查点，逐步取消省域内公路防疫的检查点。昨天的新闻发布会上已经提到这项措施，社会公众也十分关注。下面我就方案的实施做进一步介绍。第一，总体目标，按照管住大门、守住小门、畅通内部的要求，省际防疫检查点应设尽设，筑牢环浙护城河。省内的防疫检查点应撤尽撤，消除梗阻。同时压实属地政府的主体责任，按照落地受控原则，依托村、社区、企业、单位等落实精准自控，实现了管控闭环，完善全省干线公路省际防疫检查点设置，其中高速公路设置省际防疫检查点17处，过省道设置省际防疫检查点22处，农村公路省际防疫检查点由属地的县市区人民政府确定，所有省际防疫检查点要求今天晚上24之前投入运营。除省际和温州以外，明天撤除所有公路防疫检查点，同时恢复关闭的高速公路出入口。第二，管控方式，按照人管住、物畅通以及受控进入的原则，以健康码为主要的查验依据，在防疫检查点实行24小时勤务和逢测必查，落实相关的管控措施。那么一般的通行，车内人员均具有绿码或持有健康证明的，测温后放行。车内人员无健康码或者健康证明的，且来自非重点地区的，测温还需要核录后放行。特殊通行，对待有交通运输部门、公安部门核发的通行证的车辆，以及救护车、消防车、工程抢修车、警车，还有具有统一标识的邮政车辆，
按照原有的管控政策，测温以后通行，其他货运车辆测温合路以后通行。第三是责任落实，全省干线公路审计检查点由设区市政府牵头设置并组织查控，其他道路审计检查点由属地县市区政府牵头设置并组织查控，温州市的市级防疫检查点实施双向管控，由温州、台州、丽水等地组织实施。各地呢要配足配强管控力量、实施设备、防护物资，确保检查点正常运转，确保干线公路畅通。随着我省管控方式从封闭式管控转向科学管控、精密管质控，这对于统筹做好交通运输领域的防输入、保畅通、惠民生、畅通人流、物流、商流意义重大，是恢复经济社会正常运转的前提和保障。以高速公路为例，据我们统计啊，85%的车辆是在省域内通行的，这些车辆都可以在省内一路畅通。同时啊，为减轻审计检查点的工作压力，希望社会公众，尤其是外省车主，要及时通过支付宝、钉钉、微信等平台远程申领健康码，并仔细了解防疫检查点的管控政策，合理安排出行。谢谢。谢谢，请下一位记者提问。你好，请提问。我是来自浙江经视江红 TV 的记者，我想提问省商务厅的张厅长。我们都知道呢，外贸一直是我省经济发展的一大亮点。那么在当前这个疫情防控的新形势下，想请问外贸企业的复工进展的如何了？另外呢，还有一个问题，就是现在很多的中小的外贸企业可能遇到了资金紧张的这个问题，想请问省里面又将如何帮助他们来解决这个问题呢？谢谢。非常感谢啊这位记者朋友对浙江外贸的关心关注。根据省委省政府的统筹推进疫情防控和经济社会发展的要求，全省商务部门把外贸企业的复工工作作为当前工作的重中之重，全力推进。这几天外贸企业的复工进展有以下这么几个趋势啊。一是整体复工率快速增长，依托订单加清单系统，我们对1045家占全省出口规模30%的重点样本企业进行了复工监测。监测显示，14日以来，外贸样本企业复工率持续快速增长，每天的平均增速超过10%。截至到目前，复工率已经达到了71.6%。二是复工头与疫情图逐步的匹配，我们迭代升级了订单加清单系统，绘制了外贸企业复工复产的指数图，并与疫情的五色图进行每天的比对研判。整体来看，在疫情风险比较低的蓝色、绿色区域，外贸企业的复工率相对比较高，比如湖州、舟山、金华、衢州等地，外贸样本企业的复工率都已经达到了90%以上。温州的外贸企业复工率还比较低，相信随着疫情的有效控制，也会有序步入正轨。三是产能的恢复率还在爬坡上升期，在复工率提升比较快的背景下，我们正重点的推进提高已复工企业的产能恢复率和员工到岗率。目前外贸企业的产能恢复率、员工到岗率在40%左右。为此呢，我们一方面针对外贸出口的龙头企业，通过一起一策推进产业链上下游供应商的加快复工，做好配套。另一方面，在疫情有序受控的前提下，
推动一批专业市场的开业。今天我们义乌国际商贸城的一期、二期和绍兴轻纺市场已正式开门营业。这些市场的开业既树立了国际采购商的信心，也将为中小外贸企业加快恢复产能提供驱动力。四呢，使外贸的全链条正逐步的复苏。外贸的全面复苏，这是一项系统工程，涉及到工厂、货代、物流、港口、航运、金融、国际市场等多个环节。目前呢，确实我们在捷卡运输啊、国际单证的流转啊等方面还存在一些堵点。为此呢，我们组成了由省商务厅牵头、海关、口航、信保、海港集团等相关单位共同参与、省市县联动的外贸企业复工复产专班，建立快速响应的处置机制，深入开展三服务，打通堵点，有序推动外贸出口全链条的逐步恢复。关于你提的第二个问题，我简要介绍一下。当前的外贸企业面临着出货难、订单履约难、资金回笼难这些问题，资金压力确实很大。为此呢，我们加快推进关于进一步支持我省外贸企业渡过难关的若干意见等这些政策的落地。一是通过与各部门的对接，把政策转换为企业可操作的实施细则，在订单加清单系统当中向全省外贸企业进行推送。二呢，与进出口银行和中国银行加强合作，目前进出口银行给予了大力支持，把抗击疫情专项应急贷款规模从50亿元提高到150亿元的人民币。中国银行也设立了100亿元规模的贸易融资普惠贷款。三呢，通过订单加清单系统，更加便捷、精准地加强对中小外贸企业的金融支持，加快应急贷款的落地和资金到位。昨天，首批6400万元的专项贷款已经通过我们这个订单加清单系统啊，投放给安吉的12家外贸中小企业。以上就是我的介绍。在这里呢，我还想说，这个春暖花开会有时，让我们和全省8万多家外贸企业共同努力，一起期待疫情结束那一天的早日到来。谢谢。谢谢。那我们现在再提最后一个问题，请连线下一位记者。你好，请提问。谢谢主持人，我是浙江电视台钱江频道记者。那么这个问题我想提给省商务厅。在这次疫情中，盒马、联华等电商平台发挥了重要的作用，方便了老百姓的生活。那么目前这些电商平台的复工情况怎么样呢？在支持生活服务类电商发展方面，省商务厅下一步有什么样的举措？谢谢。谢谢这位记者朋友的提问啊。浙江是电商大省，通过电商开展各类线上生活服务，已经成为当前抗击疫情、保持市场供应和稳定市场秩序的重要力量。像盒马、饿了么、叮咚买菜、美菜网等电商平台呢，以及联华、物美等线下超市的线上订购业务，都坚持在疫情期间服务不打烊，及时送达生鲜外卖和包裹，为全省各地的百姓保障了特殊时期的生活服务供给。目前呢，随着三反高峰的到来，全省电商企业的复工也在不断恢复。根据我厅的抽样调查，截止到2月17日，全省电商企业的复工率约40%，其中也包括了盒马、饿了么在内的98家省重点电商平台企业，他们的复工率呢是达到了70%，高于全省平均。同时，电商的服务能力也在逐步加强，如我们前段时间推动的快递进小区正在逐步的恢复。2月17日，全省社区智能柜使用率达到17.53%，较前日提高了3.47个百分点，
这预示着我们社区近社区的100米正在打通。疫情期间，浙江电商行业开展了大量的创新，推出了一系列的无接触式的服务和消费模式，得到了广大百姓的认可，有力提升了我们应急保供和便民服务的能力。在这个基础上，我们正积极围绕着省政府今年工作报告当中提出的实施数字生活新服务行动，加强对生活服务类电商企业的指引，在全国率先启动了数字生活新服务的一期工程，全力支持电商企业的发展。一是通过对传统企业的数字化改造提升，培育电商新增长点，我们将聚焦网上菜场、网上餐厅、网上超市、网上家政、网上市场、网上培训等6个网上，在保障基本民生服务和便利安全消费的同时，打造一批示范平台和示范项目，积极培育生活服务类电商的新模式、新业态。第二是对疫情防控期间出现的新模式加强支撑和推广，我们将及时总结疫情期间创新的无接触式的消费和服务的新模式，如安心送、社区即采即送、共享员工等等，这些好的经验做法和模式，在省级层面进一步固定配套的制度支撑，加强在全省的复制和推广。三呢，是体系化的来推进数字生活新服务一期工程，我们将按照4个体系的工作要求，谋划提出下一步浙江数字生活新服务的量化工作目标，建立日常性的服务和监测体系，加大政策指引，推动各类生活服务企业加强线上线下的融合，使得数字生活成为我们百姓生活品质提升的新时尚。以上就是我的介绍，谢谢。谢谢。那我们今天的提问呢，就到这里。记者朋友们如果有什么采访需求，欢迎随时跟我们联系。本场新闻发布会到此结束，谢谢大家。今天的浙江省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疫情防控工作新闻发布会到这就结束了。接下来我们还将继续在18点21点30推出新闻直播，直击疫情防控第一线，全方位报道防控工作。让我们共同努力，严格落实各项防疫措施，打赢这场新型冠状病毒防疫阻击战。